整理沈丹丽、段瑞颖，知识分子为更好的志趣生活。ID THE Intellectual。2014年起，风靡全球的冰桶挑战，让肌萎缩厕所硬化 ，Nails， 俗称渐冻人这一疾病为大众所熟知，但实际上，外界对渐冻症的了解依然非常有限，尤其是中国。由于难以进行相关的流行病调查研究，以及医保不完善，中国到底有多少渐冻人，发病率为多少，均尚无法统计。一、中国渐冻人数量未知。知识分子，你是怎么开始关注渐冻人人群的？他们的 QQ 群也就是互助群，都是病友和家属，我当时作为志愿者在里面，通过群得以深入的了解到这个群体。周章玉，这正是我们的一个遗憾，现在关于人的数据都来自国外的流行病学研究，一方面他们人口少，另一方面是医保做得好，比如冰岛、意大利，他们国家小，医保很完善，就可以对全部病人进行完善的登记。我们国家人口太多，全国医保系统并没有联网，没办法进行完善的登记，做流行病调查花费很大，特别是针对罕见病做流行病学调查，很多人会觉得没有太大价值，所以中国没有发病率的数据，欧美国家发病率差不多是 1.2 除以10万人，即每10万个人当中大概有1-2个人发病，这是全球比较公认的发病率。我们也借用这个数据，周章玉，男性发病比例特别高，全世界都是这样，男女比例大概是 1.5:1。 周章玉，这个好像没有具体的理论，但是国外的流行病学研究发现 ，ALS 的发病跟重体力劳动有相关性，军人、运动员的发病率会更高些。ALS 主要累及运动神经元，运动神经元跟运动有关，过量的运动可能会加重运动神经元的损伤，导致 ALS 发病。男性患 ALS 的比例更高，可能跟这个有一定关系吧，因为男性的运动量会比女性更多。周章玉，好像没有这个说法，香港做过流行病调查研究，结果和欧美差不多，东西方在 ALS 发病率没有特别大的差异。去年国外做过一个模型预测，结果显示未来 ALS 发病率会再增高一些，但也就是一个模型的预测统计。二，越来越多患者被检测出基因突变。知识分子， ALS 本身是一种遗传性的疾病吗？周章玉，目前认为 10% 左右的患者是家族遗传性的，其余都是散发性的，没有家族史，而且遗传率不算高，我想这是一个比较好的现象吧，因为遗传性的主要是常染色体显性遗传，每一代都会发病，我们见到过3-4代每代人都发病，那对他们整个家族就是个魔咒。遗传性 ALS 肯定是基因突变引起的，但近年随着基因检测技术的发展，越来越多的 ALS 致病基因被克隆，发现散发性 ALS 也有相当比例跟基因突变有关，目前有将近 50% 的 ALS 患者能检测出基因突变，有些学者甚至认为可能所有 ALS 患者都存在基因突变，他们认为 ALS 发病可能是遗传因素、环境因素和时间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目前确实还不是所有的 ALS 患者都能找出突变基因，但随着基因检测技术的进一步发展，会有越来越多的患者被检测出基因突变。周章玉，可以，现在只要患者愿意都可以做筛查，但问题是这样做是否有意义？做遗传学研究当然可以，但如果是临床对患者常规筛查基因突变就有些过了，我觉得家族性 ALS 做基因筛查是最有意义的，通过基因检测可以找到致病突变，指导患者优生优育。三，缺乏正确的护理指导。知识分子， ALS 发病会经历怎样的过程？周章玉， ALS 的发病部位是不一定的，相当大部分患者是从手部，特别是腹口开始，还有一部分人从足部开始，
还有的从咽喉部开始，从手部发病的患者开始的表现，如写字写得不大好，或者有些精细动作变得笨拙，慢慢出现手部肌肉萎缩。从脚发病的患者开始的表现，如走着走着开始崴脚，慢慢的走远点就没有力气，爬楼梯也变得费力。很多从咽喉部肌肉发病的患者是被别人发现讲话声音变了，讲话变得含糊不清了，慢慢的吞咽不太好了，喝水也会呛着。不管从哪里开始，这些症状都是会慢慢发展的。从手开始，慢慢前臂、上臂也没力气了，抬不高了，接下来可能向同侧下肢或者咽喉部发展，也可能往对侧发展，也就是说它可以从一个部位向远端、近端，然后向对侧、朝头部、尾部发展，是一个不断前进的过程。慢慢患者丧失了所有的运动能力，不能活动，不能呼吸。 Gradually frozen people 渐冻人确实是反映了疾病发展的一个过程，在每个病人的发展速度都不一样，有些病人发展得非常快，一年不到就瘫痪了，也有的发展非常慢。我现在有个随访中的病人患病8年了，他还能扶着支架走路，能自己进食。周丹玉，那个病人不应该那么快去世的。其实那个家属咨询过我，当时我又建议他家属注意吞咽和呼吸的问题，结果最后真是因为一口痰。因此我觉得给病人正确的指导很重要。从根源来讲，为什么病人会出现痰呢？是有肺部感染。那为什么会出现肺部感染呢？因为病人喝水吃东西会呛，食物呛到气管里面了，然后引起了吸入性肺炎。又因为病人咽喉部肌肉瘫痪了，痰就很难咳出来，所以就很容易出现痰堵。正因为如此，在群里面我经常会提醒他们，如果你需要去做胃造瘘了，就一定要去做胃造瘘。胃造瘘是在胃壁上打孔，引个造瘘管出来，其目的有两个，一个是解决吞咽困难的患者吃饭问题，让他们有足够的营养，另一个就是解决进食喝水呛咳的问题，从源头上阻断吸入性肺炎。由于痰堵去世的患者真的不少，而且对病人来讲营养是非常重要的，营养不够的话病情进展就会更快，营养充足进展就会慢一些。周江宇，对，这个并不是诊断完就没事了，还是要后续对病人进行指导，像这样没有护理好，因为一口痰走掉是非常可惜的事。做胃造瘘很简单，不到20分钟的小手术，但病人还是会抗拒，毕竟是在胃上打一个孔，但其实做完之后对他们是很有好处的。我比较喜欢让那些做过胃造瘘的病人来现身说法。 S 患者做了胃造瘘，营养有了保证，开始胖起来了，他们和家属也很高兴，就会现身说法，这比我们跟家属和患者讲要有效得多。周江玉，有很多因素影响患者生存期，首先是临床亚型运动神经元病，包括几个不同的临床亚型，我们见的最多的是经典型肌肌萎缩厕所硬化，平均生存期3到5年，但还有一些局限性亚型，比如肩胛壁综合征，患者表现是双上肢无力，在发病后1年半甚至更长的时间内一直局限在双上肢而不向下肢或者咽喉部发展。我有几个肩胛壁综合征患者走路吃东西都没有问题，还有肩胛腿综合征患者症状是长时间局限在双下肢，进行性延髓麻痹，那患者就会较长时间只有讲话不好和吞咽困难。这几种亚型不是病情一定不发展，但是会较长时间停留在发病部位，不同临床类型的患者生存期不一样，肩胛壁综合征和进行性肌萎缩症的患者5年生存率将近60%，10年生存率将近40%。第二个影响因素是 ALS 的基因突变问题，现在 ALS 的遗传学研究比较多，检测到的基因突变越来越多，
发现有一些特定的基因突变会有一些特定的临床表型。有些基因突变患者发展特别慢，比如亚洲人有一个 SOD1 基因 H462 位点突变，进展非常慢。不管是文献报道的病例，还是我们发现的案例，无一例外都是发展非常缓慢，病人可以存活十几年，甚至二十几年，甚至到这个时候还能走路。而 SOD1 基因 A4V 突变的欧美患者发展很快，病人生存期也很短。我们中国 L 患者中 FUS 基因突变率很高，而且患者发病时都比较年轻， A 患者高发年龄是55到75岁。但 FUS 基因 P525L 这个位点突变的 L 患者多数在25岁之前发病，进展特别快，可能在1年之内瘫痪，有的1年2年就呼吸衰竭去世了。最近几年国内报道这种少年起病的 FUS 突变患者也越来越多。国内外关于利鲁唑的临床研究发现，不用利鲁唑大概可以使患者延长3个月的生存期。3个月尽管不是很长，但是对这些病人来讲本身生存期就很短，所以还是有作用的。樊东升教授团队发现，利鲁唑要服到一定量，至少半年以上才见效，1-2个月起不到任何效果。周章玉，利鲁唑进口国产都有，但进口要贵一些，进口的利鲁唑4000元每月左右，国产1800元每月左右。利鲁唑已经进入国家医保目录，但各个省份情况不一，有的省已经纳入医保，有的还需时间，相当多的省份还没有纳入。地达拉凤比较尴尬，它的适应症是脑梗死，所以医保不报销。但对于早期患者，我还是建议用地达拉凤，6个疗程6个月，用下来10000出头，能够提供私人看护当然是很好了。但目前国内对于病人护理费的补贴比较欠缺，希望未来能给病人家庭补贴护理费。周章玉，国外有很多志愿者组织可以给予患者很好的照顾，国内目前比较欠缺。我了解到北京和上海做得比较好，北京有东方慈语渐冻人罕见病关爱中心，上海有 L 关爱中心，西安也有一个 L 互助组织 COPYRIDHTIVHISHIFENZICOM， 商务合作请联系 BUSINESSITZHISHIFENZICOM。 知识分子为更好的智趣生活 IDTHINTELLECTUAL。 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